说到我三哥，刚才有的粉丝问我，三哥，老公公老婆婆是老的仓鼠吗？啊，这个问题有点有意思啊。我没养他们之前，我也是这么认为的。后来发现他们只是另一种品种的仓鼠，就是特别小的一种。你看这种在这上面跑能跑的这只就是老婆婆，下面那只比较黑一些的呢就叫老公公。老婆婆呢又是就又称为白化的白色的老公公，这关系有点复杂，但你要知道它是最小的仓鼠就是。转圈圈，想你想到心慌怒放，黑夜白天，可是我害怕，爱情只是一瞬间，转眼会不见，我要慢慢冒险。爱的魔力转圈圈，甜蜜思念，你的笑容就在眼前，可是我害怕，爱情只是一瞬间，转眼会不见。那他们价格上呢，会比普通的仓鼠要贵一些。大概一直在15-20块钱一只左右。无无可有你陪伴无声恋，初恋的那种感觉有点点危险，什么方法爱你才会永远不蜕变。一起摇摆吗？